我们看这一题，他问说下列哪一种清洁剂在硬水或海水中仍有去污清洁的效果，就是合成清洁剂啊。哦，合成清洁剂的话在硬水或海水中还是有去污的能力的。我们现在来看呢，这个 A 选项 ，A 选项肥皂不是呢合成清洁剂 ，B 肥皂丝也不是啊。再我们看呢 ，C 香皂也不是啊。哦，反正呢碰到那个皂的都是肥皂，这些通通是肥皂，在硬水里面没有去污能力。D 洗衣粉，洗衣粉的话是合成清洁剂，这个是，所以答案应该要选 D。